先把它的中指吃掉。大家好，我是然哥，根据好闺蜜推荐，来到一家吃小点与甜品的地方，走，尝一下，窥探你好闺蜜钟爱的美食。Okay, let's go. 菜单也太丰富了，这个真的很多哎，两面满满的，而且经济实惠，坐等开吃。Later， 这个是炸云吞小串鸡中式，一碗面，这是卤的鸭头、鸭胗、鸭货。这个是什么西米露吧？绿豆汤。糖不甩，鸡爪，很丰富啊。这个是每次糖水必点的，就是绿豆汤，尝一口。他把这个豆子呀，全部给它压成这个泥了，豆泥，非常好吃，而且入口之后很丝滑，德芙巧克力的那种感觉，非常丝滑。凉凉的，清凉凉的，很好吃。他们家有一个招牌呢，这个叫糖不甩，在广东地区啊，这种甜品非常受欢迎。蘸一点，这个是花生碎，慢慢吃。药膳鸡脚，要尝一下，直接上手了，应该是很香的。哇，这个药膳的味道。先把它的中指吃掉。真香！哎呀，这个药膳鸡脚的味道，让你感觉不反感。有很多药膳会让你感觉像药味一样，这个不反感，很好吃。我们尝一下它的卤味，这是切的卤鸭胗。典型的广东卤水，这个南方卤水的味道和北方的卤水完全不同。南方卤水的味道不是那么浓烈的中药味，但是味道很香，很好。好，我最爱喝的西米露，椰子的味道，椰奶的味道。炸馄饨。南方叫云吞，其实说实在的，我很少吃的这个炸馄饨，一般都是带汤的。我尝一下，酥脆，可口，很香。他家的卤和炸也是一个特色，我们尝一下这个炸中式。这个腌制的很好呀，很香啊，好香，好好吃。我估计自己一个人能吃10个，里边很嫩，腌制的非常入味。好，吃了甜品，我们吃一下他家的面，这也是他家的一个主角。我们先尝一口汤，有点辣油，清淡，但是辣油把这个味道给带起来了。尝一口面，据说这叫担担面，我也不知道。很筋道的面，我建议先吃这个面，很筋道。再吃一口，当肚子饿的时候，有一碗这个面，你会感觉非常的满足。我们一共是点了11个品，吃的非常好，非常满足。值得一来，11个品，3个人，95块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